囡仔伫泡泡的包围之下，生家非常欢喜。现场嘛下起了暴风雪，让囡仔尖叫声不断。这是台南市南区安平区市议员周丽珍伫安平府民公园所举办的亲子泡泡派对，吸引了一爸爸妈妈带囡仔来放电。可以亲子有玩乐，能带孩子多出来走一走，就是不要让他关在家里啊，看看大自然这样。对，小朋友好不好玩？好玩。立委陈天辉嘛特别到场支持，表示周丽珍长期关心囡仔的教育以及育儿的相关福利政策。周丽珍嘛讲到，伊家己嘛是两个囡仔的妈妈。想会当答应父母的心声甲需求。因为丽晶也是2个孩子的妈妈，所以丽晶知道说做妈妈很不希望小朋友都一直在3C 面前，所以才会在大自然的公园举办泡泡派对活动。那也希望因为也是2个孩子的妈妈，所以比较能知道妈妈在想什么，爸爸妈妈在想什么。所以丽晶一定在市政府、市议会一定会加强我们的亲子教育，会努力来打拼。透过这款的方式，让原本传统制式的选举变成轻松活泼的活动。除了让大人囡仔伫假日的时阵拢有好去处之外，更会当让候选人甲选民面对面，让选民了解家己的政见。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